打呼噜和睡得香并不能划等号。那么睡眠中我们有一个隐藏的杀手，叫做睡眠呼吸暂停。睡觉的时候鼾声如雷，但是突然没声了，几秒钟之后大喘气大喘气。第二个，明明睡了8个小时，白天困得睁不开眼，甚至连开车都能睡着。第三个，血压和血糖怎么都控制不好，这有可能就是睡眠呼吸暂停，在悄悄的毁坏你的身体。简单说，呼吸睡眠暂停就是睡觉的时候反反复复断气儿，后王宫的肌肉松弛塌陷，气道被堵住，呼吸就暂停，血氧哗往下掉，憋醒了。突然一下就醒，每天晚上可能发生数百次窒息，每次持续10秒钟以上。3类人群高发：胖子、脖子粗，男生大于40厘米，女生大于35，脂肪压迫这个气道；结构异常的，比如下巴后缩、舌头特别大的、鼻中隔偏曲的；中老年男性，40岁以上的男性患病率超过20%，女性绝经后飙升。中国大概有1.76亿患者，但是90%的人都不知道自己有这个呼吸睡眠暂停这个病。夜间表现鼾声如雷且不规律，突然的安静，然后到呼呼猛烈喘气，频繁的起夜，多梦易醒。白天的症状嗜睡到疯狂的程度，就是吃饭睡觉，开会睡觉，开车的时候也睡觉，然后早上起来的时候头疼，记性差，脾气还不好。呼吸睡眠暂停是对全身器官的慢性谋杀。首先是有心脑血管疾病，高血压，60%的男性高血压可能都与睡眠呼吸暂停是相关的。发生脑梗、心梗，缺氧就会损伤血管，风险升高3倍。发生心律失常，40%的患者出现房颤，猝死的风险激增。代谢系统出现糖尿病，胰岛素抵抗加重，血糖更难控制，就是控制不好。而且肥胖是恶性的循环，越缺氧越想吃，越吃越胖，越胖越窒息。那大脑的情况还有没有？有，脑细胞的死亡，长期缺氧导致记忆力下降，老年痴呆的风险就会翻倍。还有一个就是抑郁症，你睡眠质量差，持续的情绪低落就会导致出现抑郁的情况。没有经过治疗的睡眠呼吸暂停的患者，8年内的死亡率高达37%的，很吓人的数字啊！怎么能拯救生命？第一个，金标准多导联睡眠监测，医院能做，家里也能做。我们要看一下呼吸暂停的次数、血氧饱和度的正常值，看看能不能达到，监测脑电波和心跳这些数据。根据这些数据，我们可以进行严重程度分级。中间的呼吸暂停的次数每小时超过30次的话，非常严重。怎么去治？其实也很简单，一线的治疗方法就是呼吸机，持续正压通气的呼吸机，夜间带上，用这个气流把我们阻塞的气道吹开，90%的人症状就消失了，血压、血糖都会明显的好。第二个就是可能做一些口腔的矫正啊，比如说牙齿的问题啊，或者上颌的问题都有，然后或者手术切除多余的组织，比如说扁桃体肥大、腺样体肥大都有可能需要手术。还有一个自我拯救的方式，首先减重10%，至少腰围减上10厘米，呼吸睡眠暂停就减少了1半，侧卧睡觉，戒烟戒酒。希望你能学得会，希望你的睡眠更健康。